你还去洗澡吗？我不洗。啊。那你进来睡觉。啊！我我还没准备好呢。准备什么？傻瓜。 开着灯，等你睡得着吗？没关系，我都可以的。我就习惯开灯睡觉。为什么？我八岁那年被绑架过。 我记得我被带到了一个废弃的工厂里面，里面很空，很黑，我甚至都不知道自己在里面待了多久。你当时被关在那个黑屋子里，一定很害怕吧？但是更可怕的是，是我逃回家以后，得知我爸因为出来找我而失踪的消息。自从那件事以后。 我就再也不敢关灯睡觉。你是不是觉得很可笑？怎么会呢？有些人用童年治愈一辈子，有些人用一辈子去治愈童年。不过没关系，以后呢，有我陪着你，你就不会再是一个人了。 记得当时和我一起被绑架的，还有一个人。她是一个很可爱的小女孩，大概五岁左右。我们俩一起逃出去以后，我也就再也没有见过她，也不知道她现在怎么样了。女孩呀，那你是很想联系她，很想找到她？ 我五岁的时候也很可爱啊，就是很可爱、很可爱、超级可爱的那种。那是因为你没有见着，你见着了，你也不会忘记的。我。 这么早就起来了？嗯，早啊。今天怎么不多睡会儿呢？嗯，因为我想早点见到你。<laughs> 过去坐着吧，早餐马上就好。嗯，等着我啊。嗯